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2月15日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认知。叙利亚发生大地震，台湾要随派搜救队去协助救灾。经过5天的搜救，今下晡3点登来到桃园机场。高雄确实有一名警察驾酒赛车，目前升记一台高界吊职，而且这是高雄10天内发生第3件警察驾酒赛车的事情。2月13日，美国的密西根州立大学发生枪案，上目有3人死亡，5人受伤，嫌犯自杀身亡，这犯案动机还在调查。土耳其甲叙利亚的边界发生大地震，对车力到达已经超过41000人死亡啊！台湾也随派出这搜救队去协助救灾。经过5天的搜救，台湾团队12日开灾区，而且对伊斯坦堡坐15套载飞行机登来到台湾。今下晡3点的时阵到桃园机场，内政部长林佑昌等人要去间接，向这场救灾英雄表达感谢。结束土耳其的救灾任务，台湾搜救队10号下晡返来国内，一个入境就听到真大声的扑啊声。内政部长林佑昌、土耳其驻台代表贝定可加官员前往接机，欢迎成员返来台湾，并表达感谢。我们所有的运作，还有相关的一个器材机具，其实都符合国际的一个标准，所以我们也在一段时间里面去扮演了分区这个协调跟指挥的一个角色。这份光荣是属于国人的。贝定可讲，台湾人把土耳其灾民当作同胞来关怀，无论讲偌济个感谢，拢无够，无法度用言语表达感激。也阁未少成员的亲人来接机，欢迎救灾英雄返来。土耳其因为强烈地震造成严重灾情，台湾第一时间派出2推处，拢总130人加5架搜救舰前往救援。台湾搜救队拢总救出3个人，不过可惜其中1个人当场死亡。成员准备返来台湾到伊斯坦堡机场的时阵，也出现一寡民众列队感谢救灾。伊斯坦堡的机场里面是掌声雷雷，人讲我要去考伊朗也考日本也考，土耳其也考，我真的是感动。我再强调一点国际搜救队是我们要把面子做给当地国，搜救队没有在抢功抢劳，我们就是要救人为先的。这段救援期间，土耳其当地气候真冷，成员唔拿面临救灾考验，想要洗头嘛真困难。太多天了嘛，然后又都戴着毛帽压着头发，所以很痒不舒服。今年天气比较冷，所以把水烧开，然后就是做一个清洗的动作。经过5天无眠无日的救援行动，台湾搜救队甲适当的装备器材，拢捐予土耳其当地的搜救组织，佮顺利返来台湾。台湾民间是持续伫支援，统计卫福部所开设的赈灾专户到10时为止，已经超过6.8亿，民众的爱心真正无输人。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土耳其大地震到今特别10公路，还佫有真侪人还被风吹到，现场是乱糟糟，甚至有土耳其灾民不满叙利亚灾民，认为因会趁机会伫咧迫害还佫抢劫，甚至把这叙利亚的灾民赶离开避难所。即马伫咧网络顶头有人伫咧话讲，要反对叙利亚。避难所内底囡仔人组织做伙算画图，这是土耳其梅尔辛一个临时避难所，安迪因为内战流亡的叙利亚难民，也毋过两国边境发生强烈地震，和土耳其民众在绝望的情绪之下，开始出现败铁的情绪。毋但只只叙利亚难民趁着赈灾、抢劫、破坏，佮赶走和安迪伫避难营地难民。طلعونا ما بنعرف اجى الجماعه صار يدق علينا الباب طلعوا من السكن طلعنا طلعونا بالساعه 2 بالليل طلعونا بباصات واخذونا لعند جماعه قعدنا فيها والاولاد نايمين كانوا يعني كمان وهي حالتنا يعني صرنا اسبوع بهالموضوع هذا。另外，社群网站推特开始出现反叙利亚的口号，表示移民应该爱互赶出国，无欢迎叙利亚人。两个国家的这个赈灾特别满10天，除了排外的情绪，土耳其灾民开始出现身体和心理的健康问题。第一是肯特伦设伫疫情病院内底，愈来愈多病人出现 PTSD， 创伤后压力症候群。Now more of the patients are coming with the post-traumatic stress disorder, all the shock that they have gone through during the earthquake, and all whatever they have seen. Because of that, patients are having panic attacks. There's a good number of people who are coming as a panic attack.
除了 PTSD， 还有欠水引起的卫生问题，有民众爱行5公里的路去有水清真是变数。WHO 世卫组织嘛警告讲，伫饮用水无够、卫生环境歹的状况之下，有可能会爆发传染病。而伫一般病院无因治疗受伤的灾民时，嘛影响到其他疾病看病的空间。当局伫德尔特约尔开放一只军舰，加做临时病院，为灾民提供医疗服务。互现前的人会当根据病情分类找外科也是骨科医生，而且伫军舰面顶接受 X 光也是超音波的检验。公司新闻台是唐平玉。平常时伫咧掠这食酒赛车的人就是警察，不过警察若准食酒赛车，叫咱民众要安怎相信你呢？在顶礼拜高雄，才有2名警察食酒赛车去互医生发班尔，想要到今早去5点多，高雄的警政署保护总队各1名警察食酒赛车去弄到分界岛，这酒测台有到0点5，目前共记1台过，而且这已经是高雄伫10天内第3件警察食酒赛车案件。台湾的酒驾防治协会也呼吁，警方就要加重处罚，唔若记过，而且要甲因洗头路，才有加怪效果。画面内底这只白色的轿车经过台南市西门路甲民权路口，向冲对中的安全岛。警察到现场发现出代志的，嘛是一个警察，是伫咧高雄警政署保护总队第2大队西边的警察，伊甲朋友做伙食饭有啉酒，竟然还阁赛车，酒测值有到0点5。以涉犯公共危险罪上班，保护总队嘛有改处分。针对边缘行为，已经迅速召开考绩会，除记1大过惩处外，并调整服务单位，年终考绩考列丙等。我觉得台湾应该就是完全执行那个连坐的，现在的罚款根本不够。保护总队强调讲，食酒赛车是绝对无法度容允的，嘛会追究相关人员监督的责任。不过，这个月初6甲初8，有2个伫咧高雄服务的警察食酒赛车。加上这件，等于是10天内都有3个警察啉酒赛车。记大过跟这样子的处分，并不足以让警方有警惕的效用。应该记大过之外，还必须予以免职，才足以形成警惕，并且淘汰素质不良的员警。台湾食酒赛车防治社会关怀协会呼吁警方，针对啉酒啉真凶，或者是有食酒赛车记录，已经有名单防列管的人员，都要做追踪甲清查，提早防范，才会当避免伤害警察的形象，嘛危害过路人。因认为执法人员食酒赛车，应该要用更加严格的处分，才有警示的作用。记者综合报道。佛光山新婚法师过身了后，第13火化。佛光山公布相片，讲新婚法师有烧出骨肉直立的舍利子。不过，这张相片随即互人提去网络平台，当作是人工控制买卖的建本相片，甚至有网友伫咧口说。律师表示讲，业者偷摕人相片已经犯着著作权法，也若网友口说，也可能牵涉到侵权行为。现行实地无相相关的舍利子数量真多，原本预祝讲家己无舍利子的新婚法师，原今了后第13来火化，最后烧出骨肉直立的舍利子。佛光山公布相片证实，不过相片随后刷到拍卖网站，讲有仿造的人工控制买卖。律师认为，安尼做已经侵害著作权。网拍业者盗用佛光山关于星云法师舍利子照片，而拿来销售，这已经触犯著作权法91条第2项的规定，可处6个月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律师讲，若网友看了这相片了后，转发口说佛光山也是新婚法师，无论是不是故意，拢可能牵涉民法第184条的侵权行为。另有部分的网友认为讲，舍利子就是身体结晶。或者新婚法师医疗的高雄中期团队澄清，新婚法师在生前无结晶的问题。我们团队无法做特别的说明，不过可以澄清的是，大师并没有结石的问题。而新婚法师发引到台南大仙市来火化，也有民众指出，火化炉是专为出家人来设置，应用上个适当的温度烧出结晶。出家人有舍利子，就是因为他的修行到家了。跟焚化炉一点关系都没有，温度都没有，温度啦是也迄个拢没关系。佛光山表示，新婚法师所以讲家己无舍利子，是为着让世人对佛法的认知回到根本，毋是伫咧有形象顶面来求取，所以讲无强调舍利子的信仰。无想到也是伫咧法师原籍了后，因为偷渡盗骗事件引发议论。记者综合报道。
疫情影响到观光产业，不过这旅馆的房价却是创下历史新高。根据到观光局上最新的统计，去年全台湾观光旅馆平均带用率是48%，是有史以来第4低。不过带1万介绍平均是4195块，创下历史新高。这观光局表示讲，主要是管不了起价，旅馆业欠人，加上民众大多数拢集中伫假日才出来耍，才造成这款的情形。真雅伫房间，敢若像伫厝上关遐舒适，而且客厅甲房间分开未受搅扰。这间位伫台北市区的商务旅馆，双人套房现场的报价每晚要6-7千块。报价的结构，当然包括这个税金啊，早餐，甚至于你的人工的成本，还有这些你的土地的成本。台北要找较俗的旅馆无简单，其他县市观光旅馆也无俗。业者讲，虽然国境解除禁令，不过海外观光客也是无倒来补助。旅宿业者平常时大房率招去国内旅游市场，不过多数民众拢感觉真侪观光旅馆的介绍伤贵。平日没什么人，那假日住房率提升，那相对因为他是住假日来所以他的房价也感受到会比较高。业者讲，旅馆房间的介绍加土地租金的成本，早顿实在才无价，还有员工薪水、税金等拢真相关。加上旅馆业整理房间的人真欠人，为了维持营收，单价自然会提悬。根据观光局的统计，去年111年全台观光旅馆平均的带用率无到5成，是史上第4低。不过客房每时按平均的介绍起到4195块，是历来上悬的。原物料的价格、电费，然后人力也短缺，那必须要再用更高的这个薪资才有办法聘到员工，所以这些相关的成本加上来之后，可能就变成饭店的这个售价也必须要往上调。观光局讲，希望业者会使多多推出平常时较大优惠方案，然后由消费者来选择，不是假日占好的时段出门来旅游，互相好会使达到双赢。记者综合报道。有一名中度自闭症姓尤的查甫人，去年伊坐捷运去上班的时阵，却去互民众指控讲伊甲痰抹伫咧车厢内面，咱手换的关顶头，落配去互台北捷运公司开罚单。媒体对咧保护社会对这身心障碍者有歹印象。不过监察院调查发现讲，这事实上毋是亲像民众所讲的安尼。捷运公司要开罚单进前也无去调查，所以对台北的捷运公司提出纠正。捷运车厢的监视器画面，会使看到坐伫椅仔的民众暂时把喙按揪掉，用手抹喙，搁去摸手环。对向的人看到刷干骂，搁用物件甲喷，引起这个姓尤的查某人起无歹，杀对方去冤家。去年台北捷运嘛抓准伊是违反规定，用配痰甲罚。公部门其实对于我们的障碍者还是充满了这个歧视跟偏见，都偏听哈，他们只听，他们没有看到没去调查证据，他们只听一方哈。监察委员表示，这个姓尤的查甫人是一个中度自闭症的患者。捷运公司敢若听到乘客讲法，无去查证，地区媒体对咧报，恐惊互社会对身心障碍者产生偏见，所以对台北捷运公司提出纠正，甚至这个姓尤的查甫人行出车厢，伫捷运大厅，搁互对方摕物件，搁喷一解。捷运大厅的工作人员甲保全拢结点点，批评内底人员训练不足。针对这样的，就是说，尤其是我们同仁的训练，我们也找了一些专家给我们一些指导。那我们在处理上面就会比较小心来去做应对了。面对纠正，捷运公司表示，正正的裁罚已经取消，会细心检讨。监察委员认为，身心障碍者要行出门适应社会，拢需要经过时间来训练。拄到这款代志，可能会影响因的生活甲自信，嘛互社会对身心障碍者出现误解，是闪兵事。记者台北李小凯台北采访报道。今仔透早6点外的时阵，有一个71岁查甫人赛车经过高雄的中华路和新店路路口，可能是心脏病发作，当场昏去。伊的轿车会去撞到路边的这个6台奥多拜，这个老大人送病院急救，不过落被救不回来。警察弄车门无人回应，赶紧破窗仔门，所发现驾驶已经昏去。驾驶紧急送病院，但车辆停来进前，连续弄边的6台车。
他卡在里面。对对，他就是卡住，然后一直在眼前一直在碰撞。是老年人吗？老年人。经已通知许男家属到场，后续依规定报请检察官相验。驾驶是71岁的是大人，有可能心肌梗塞造成车祸，送病医也是死亡。病医表示，驾驶到病院的时阵身上无伤痕，为何死亡？搁爱警方来调查。但是高雄15号上低温敢若15度，体感温度14度，甲前一天比起来温差袂小，无排除是天寒引发。医师嘛提醒，有慢性病还是心血管疾病，当着熊降落来的温度，一定要做好保暖。药物要携带，那或者是一些保暖的衣物也要带着那注意保暖。那另外就是尽可能是要有家人或者是朋友陪同。徐大人爱做好保暖，开车上路的时阵嘛爱检视到爱换驾照的年纪。你必须要通过这个体格的检查，还有认知功能的测验，或者是经过医院来确认你没有患中度以上这些失智症。交通部为民国106档规定，年满75岁的汽机车驾驶每3档就要重新来换驾照，透过认知功能的检测，确保高龄驾驶袂因为身体机能老化，无法度安全赛车。记者王丽婷、明昭宽高雄报道。伫咧进前捌到上两届治疗好势，也甲野放两届编号568的台湾乌熊，伫去年底互3个大人枪杀，这3个人也互判刑，也因为因无前科缓刑3年。昨天部局甲这只乌熊的遗体送登去大雪山安葬，这3个大人也拢参加仪式。甲编号568的台湾乌熊第2号坑内底，大家合力甲砍土完成安葬的仪式。当时林管处特别选立大雪山森林游乐区一带无游客会到的所在，互二度野放失败的568当面离原车底。同时嘛，准备大量乌熊爱食的可豆可食物的种子，嘛等下橡实，希望生长变林。这些果实也象征着森林里面美好的礼物，远离人为活动的区域，让它回归山林，就不再受到打扰。这样568一开始编号711伫公寮冰箱找食物的画面，互人印象真深。伊二度中陷阱，二度野放，要求顺利了替改编号，但是伊无转运。佮出现已经是胃头呕出来，伊互母界3个大人误报死亡，3个人后来互判刑6到10个月不等，因为无前科缓刑3年。画面上拍上马赛克是3个人，14号下早嘛出席仪式，表达抱歉甲歉意。他们很真诚的，就是愿意参与仪式的过程当中，他们是真的是真情流露的，带着泪水，然后来表达他们心中无限的忏悔。大家围上一个圆，轻声甲话，等下到厝啊。568要出现伫有人的所在，规身躯拢是伤。伫死亡了后，林务局加强宣导，误报乌熊通报会当免除刑罚，另外嘛提供生态给付的奖金，嘛宣导会当免费换发改良式的蜡区，降低伤害。命运真坎坷的568总算安息，永远回归心灵的怀抱。记者林正梅、夏基文台北报道。所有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美国伫2月13日再发生校园枪案，地点是伫咧密西根州立大学。警方表示讲，有一名43岁查甫人伫咧2栋大楼内面压枪攻击民众，上无有3个人死亡，5人受伤。受伤的民众目前是一个伫咧抢救。落尾警方也发现讲，这个嫌犯自杀身亡，犯案动机一个爱调查。真侪警察进入校园，有学生囡仔袂付穿衫，赤目提刀逃出宿舍，也有学生囡仔兴兴讲讲，被役囡仔霹雳伫警方的指示，赶紧撤离。一向平静的密西根州立大学校园，当地时间8月暗时8点传出枪声，一寡学生囡仔手机啊收到就地避难的警报，一时唔知发生什么代志，敢若知影保命要紧。My phone started blowing up with texts and calls, stay safe, don't move, so I was a little confused and then started finding out all the news, so I barricaded my door, the front door, and then got in my room, barricaded that with my dresser, and then locked myself in my closet. We like our doors, like we put our couches like up against them. It was a very scary time. I'm not gonna lie, because then you'd walk by and you'd hear people walking down the hallways too. Like you didn't know what was going on. 警方根据监视器的画面证实，一个挂面纱甲戴帽仔、身材矮顿的查甫人伫校园内2位大楼压枪攻击，造成至少3个人死亡，抑个5个人受伤，有性命危险。死伤者拢是学生囡仔。案发了后3点钟，警方根据线报查到匪徒好亲像用枪自尽。
we have absolutely no idea what the motive was at this point. We can confirm that the 43-year-old suspect had no affiliation to the university. He was not a student, faculty, staff, current or previous. 警方表示，目前无发现这个查某人甲密西根州立大学有啥物牵连，不过伊有精神病史，犯罪目的也需要进一步查清楚。案发了后，这间大学取消2天的课程甲活动。总统拜登是呼吁国会实施步枪的禁令，和侵害暴力的问题早一日得到改善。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美国因为通货膨胀这物件拢起价，去年佮加上这禽流感，今年个价销一直增悬，一粒卵爱大票10多块。这物件起价，也佮有一个菲律宾的葱头，因为价销是平白佮较贵。政府是赶紧进口，不过这进口时机唔对，是因为当地葱头当日大出，杀害农民可能要面对这葱头败市的问题。美国今年的价销起甲惊死人，因为去年禽流感疫情严重。包括内鸡在内，拢总加5800万只的鸡卖掉，影响供应。加上饲料的价销甲包装、运输、人工的成本一直压悬。根据劳工局的统计，内的价销去年12月甲同期来比，是起138%。12年内大概4.25块美金，月底甚至超过爱5美金，平均一粒就要大票10几块。民众是感觉真无合理，所以减少消费。农民组织嘛呼吁公平教育单位，都要好好调查几啊间卖卵的大公司，敢是有涉及乌白放价。加在为2月份开始，大麦价销有明显降价，已经比去年上期的时阵降差不多一半。小麦价销嘛可能会豆豆稳定。A lot of the farms that had the avian influenza, where they had to depopulate, have been repopulated, and birds are starting to lay eggs, which was great. We're seeing less and less of a shortage in San Diego. A lot of our foot traffic has slowed down, and that tells me that there's eggs now available more readily at grocery stores. 现在伫东南亚的菲律宾，葱头的价销即马是乱炒炒。去年的8个月以来，价销是翻10倍，一公斤超过大票1000块。不过，这辛苦的农民要是无法多赚到钱，因为当地葱头一年收成一届，即马都当要收成啊。总统兼农业部长小马可是，说是伫这时阵进口21000吨的葱头，要来诱价葱头的价销。地处这农民都要提早收成，甲价销压好价紧卖出去。Kinakabahan kami kasi yun lang inaasahan namin pananim namin tapos bigla pang sasabayan ng import. Patay na kami nun, talo. Wala ka pa rin kikitain. 除了进口的时间点有重大，也有搬上长期囤货、甲乌白放价的问题。专家批评农业部门管理不当，错误的政策嘛，这农民也有消费者承担无必要的痛苦。马可斯政府承认讲，应对粮食安全甲农业生产力的挑战，因是有所不足。农业部门嘛改革动作，来回应外界爱有专职专业的农业部长的声音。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来看这南美洲的阿根廷，因通货膨胀也真严重。民众逐工爱用的油甲糖已经起5倍外咯。不过，阿根廷最近出现一批查价销大队，是一阵自愿参与价销调查的民众，因为去记录连锁超市的价销，确定业者起价趴数无超过政府建价范围。不过，因也发现讲，真侪超市拢无遵守规定。伫超市内底详细看这个介绍，这个店店用手机来翕这个卖价标签。52岁家庭主妇舍隆尼最近有新的身份，就是到连锁超市偷偷来调查介绍。Lo mismo que un jabón ala, de 2.31,40 a 4.96, me parece que no es un 3% y me parece que nos siguen tomando el pelo. 甲舍隆尼相款的早价成员大约20多人，因家己用家己的时间，监督连锁超市是否按照甲政府的嫌疑，米粉、米也有牛奶这2000种的日常必需品，每个月计销起伏限制伫3.2%。早价大队的定期公布这个结果，并且向政府来检举，违规业者上悬会使罚7100万块的阿根廷的披索，大约是1700万块台币罚款。不过，这个卖价起伏限制只有甲政府签署协议的连锁超市、甲大型的食品商，真侪小商店无伫这个限制范围内。La carne en este último tiempo ha aumentado un 40%. Acá nosotros aumentamos solamente el 20%, nada más, para que la gente pueda seguir comprando y se mantiene la calidad, que es lo principal.
马鸡啊，算起得少的，当地牛奶去年吹到即阵已经起4倍外，食油甲糖更加起超过5倍。阿根廷过去10多年通货膨胀拢真严重，去年因为俄罗斯甲乌克兰战争引发能源甲粮食的危机，互情况是更加严重。今年1月份的通货膨胀率甲去年同期比较，已经起将近100%。也毋过部分的人士认为，限制卖价无法度来解决通货膨胀，应该爱采取减少印刷票，也有公共支出这做法，才有法度来阻止阿根廷的经济危机。公视新闻齐婉玲编译。韩国法院14同意2名罗西亚民众以难民的身份申请入境。这2个人是无想要放电调去战场甲乌克兰相战，因是去年10月到南韩一直留伫咧仁川机场，经过4个月争取，总算是成功。勇敢拒绝入侵，毋望打向和平。为爱南韩律师向外界展示无爱战争的诉求，因协助3个俄罗斯人拒绝互人经调去乌克兰战场做刀兵，来到南韩了后，留伫仁川机场。 무고한 생명을 죽이거나 무고히 자신이 죽는 일을 피하고자 여기까지 오신 분들인데 이분들이 먼저 요구한 것은 첫 번째 난민 심사의 기회를 달라는 것이었습니다. 3个人去年10月申请难民身份，遭受到当局拒绝，因为理由无够充分。经过4个月的争取，上尾总算有2个人成功，因总算会当结束几落个月机场生活，刷落来行完数年的定数，得到正式难民庇护身份。 也若无得到资格，迄个会当提起上诉，不过爱继续留伫机场。 전시 등 병역 거부에 대해서는 인정을 해주신 것 같습니다. 즉 일반적인 병역 기피에 대해서는 난민이 아니라고 볼 여지가 있지만 적어도 이렇게 전시 상황에서 그리고 국제법적으로 비난받는 침략 전쟁에서 그 전쟁에 반대하고자 병역을 거부한 자에게는 난민 인정의 여지가 있다고 보신 것으로 저희는 판단하고 있습니다. 另外，还有2个比这3个较晚到的俄罗斯人，因同款伫第一时间互人拒绝，目前只有相关定数等候裁决。南韩已经签署难民国际公约，不预告当年敢若接受少数的名额。俄罗斯一个20岁查某大学生克里夫佐娃，因为伫 IG 发表反战言论，去互人软禁伫厝内，无法度上课。其中有一条是讲到去年10月克里米亚大桥爆炸案，乌克兰人应该真欢喜。当局指控伊替恐怖主义辩护，诽谤俄军。根据软禁的规定，禁止伊通电话，还佫有上网，并且会拄撞到上悬10年的牢狱之灾。公视新闻黄文玲编译。 伫咧台中的老饼店一福堂，伫咧2020年底发生火灾，连带影响到附近有一个8栋建筑物，甚至有11台的轿车、奥多摆拢去互烧了。火场监视了后咧，认定是看棒烧拍电才来导火。检察官认为讲，这饼店的电线设备拢无伫咧维护，经过法院的鉴定，这店内竟然无消防设备，才造成严重灾情。落被法院宣判，一福堂的姓陈的负责人就要关8个月。 本件被告他也是否认犯行啊，他并不承认自己有任何的一个相关的疏失因为依照客观来讲的话，他等于是一共有9栋房屋嘛，还有一共有11辆的汽机车遭毁。就这个部分，相关的证人或者是相关的这个维修记录资料，并没有显示出他这个所谓的起火点这里是有充分的更换过新的电线或者其他维修过的，没有尽他的注意义务。 所以造成说他有这个过失。火灾迄当时有烧到附近几落间透天厝，检察官重新登到现场勘查，发现店内面无消防，无照这个消防法规，设这个消防安全设备。伫事火灾发生的时阵，跋倒水来抢救，负责人是真不服，表示店内面的电线拢换过，要定期检修。经过法院的审理认定，姓陈的负责人，互依照熄火罪，互判刑8个月。 民进党中执会今下晡通过排污条款，未来若准牵涉到乌金、枪支、毒品，或者是捌受过感染者，拢无法担任党职，或者是代表党去参选公职。党主席赖清德表示，有官府记录的中常委黄成国，未来就袂当参选。
民进党叫下伊选举失败，乌金争议互人讲是原因之一。赖清德上任了后，连续3礼拜召开中执会，15讨论败乌条款，毋但针对公职参选，也扩大到党职的部分，通过党职人员选举办法甲公职候选人提名条例的修正草案。第一个目标就是回应社会对民进党的批评指教，或者是期待。第二个是我们以高于法律的标准，来要求民进党从政的同志。民进党讲，这个修法比选罢法更加严，新增加捌参与犯罪组织者、性侵害犯罪，也是儿少性交易者。搁针对捌犯检索流麻、毒品、枪炮弹药者，为判刑确定改造经起诉，也甲取消完刑满10年会当参选的10年条款，互人当作是黄成国条款。民进党强调，要用零容忍的态度去限制参选权利。外界嘛伫问中常委黄成国未来是毋是无法度去参选啊？哩？未来有涉及黑、金、枪、毒或曾遭受管训者。这一概没有办法担任民进党的党职，也没有办法代表民进党参选公职。对这件代志，黄成国是讲尊重党的做法，不过嘛伫等中央的调查结果。论文抄袭嘛影响民进党的选情。前新竹市长林志坚坦白承认论文有缺失，撤回对台大的诉愿。不过前管局长陈明通所发声明挺林志坚，讲余正煌的论文是写作公版。因为政治的关系，那因为选举的关系。他自己扛下这些责任，我自己很舍不得，但是因为这是他个人的选择，那我也尊重他。余正煌的律师张佑哲表示，针对陈明通的侮辱，余正煌甲律师团讨论了后，考虑对陈明通提出告诉。赖清德是无评论陈明通的声明，不过建议会当参考林志坚的态度。记者综合报道。陆委会今仔宣布同意台北市政府专案申请中国上海代办来台湾参加台湾灯会和市政交流，这也是疫情了后边境开放中国官员来台交流的头一个。台北市政府表示，这行程还佫伫咧规划。红色高顶加上土瓦造型的花灯，位伫东区的上区。继23年了后，台湾灯会重新登来台北。上海市今年会参加台湾灯节，这伫龙虎上海花灯。我觉得还蛮土的，它也没有怎么特别的地方。你说从上海来的，我也觉得还好而已。这个花灯还好，忠孝东路上还蛮多展区，上面的花灯更漂亮。我是觉得很好，不管是大陆还是台湾，它主要就是因为要应那个景嘛，不要分地域啊这些关系。陆委会15宣布，伫低调单纯安全这原则下，同意北市府邀请中国上海市政府的人员，以专案的方式来台湾参加灯会，也有市政交流。这也是在2019年上海市派人来台湾参加台北灯会了后，搁再来进行2次交流。新任市长蒋万安是不是亲身来接待，真受到注意。这次的会面呢，我们会秉持着这个单纯、安全还有对等的一个情况之下呢，来依照这个陆委会提出的这个几个原则呢，来跟对岸来做一些交流沟通。上海访问团一行6个人，定18到20来台湾参加台湾灯会相关的活动，其有进行双城论坛的合作备忘录。上海方面每年伫台北灯会举办时，会有灯区来展示，已经连续7年设灯会灯。不过过去3年因为受到新冠疫情的影响，敢若设灯无代表团来访。其实2花最近发展活动也包含新闻法师关接典礼，中国官员因为无遵循基于机制申请入境护馆来台湾，也有20要重新开放的港澳自由行，是被看作是2花释出春暖花开的微妙甲反信息。而这摆上海访问团也是疫情了后头一摆陆委会核准上海代办来台湾参加灯会。记者综合报道。土耳其大地震发生到今特别10天，真侪灾区是无物资、无水也无电，生活可能会出现真大问题。不过灾区这的病院一寡场所同款受到地震影响，这医疗量能敢有法度充足咧，也变作是一个真大问题。土耳其总统派专机后送伤患就医，因为土耳其地震大灾区医疗量能根本无够。Bazıları şehir dışına çıktığı için çok fazla yoğunluk yok. İlk depremden sonraki günler yoğundu. 当地医疗人员讲，病院内底早就破糊糊，灾区医疗资源敢有够，这是一大问题。灾民还阁面临物资欠缺的困境。Bu kadar yetmez yani
Daha yardım olup bir yememize içmemize bakıyoruz. Başka öyle zaruri ihtiyaçlarımızı çoğunu karşılamıyoruz. Battaniyeydi, ısıtıcıydı, daha eksiğimiz çok yani. 一家伙8人钱伫个细顶的天道内底，谁知影即种日子爱过偌久？无会当徛起的厝，袂少灾民生活有问题，心情真正无法度透放。 Şimdi burası elektrik çekiciler. Elektrik çekiciler. Yok Allah şükür bir şeyimiz yok. Vallahi çok sıkıntı var şimdi. Çok soğuk. Hiç mesela çalışmayayım, iş açılmadı, ev yok. Yok, yemek yok. Şimdi bizde yardım yok yani, bir şey gelmiyor. 不满的声音真济，民众真怨叹，有灾区捌传出庆声，搁出现趁机会抢劫的事件，灾区的治安出现警讯。这场世纪灾难造成上万人死亡，几条青栋厝大规模毁损，一寡灾民无厝通住。进前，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宣布，目标1年内要完成重建。不过，眼前的状况就是灾民正穿大行拢有困难，发出信号求助。伫公共甲私人建筑、水电、天然气这供应系统大量毁损的情况下，什么时阵会当互因正常生活？当考验土耳其当局。记者综合报道。因为中南部最近无稳定，农委会鼓励农民甲稻仔改种高粱，而且有找金门酒厂也有农会签订客作合约。苗栗县伫去年也开始加入，这农民每公顷会当摕到45000块的奖励金，而且还会当省8成的农业用水。 产地休耕互土木恢复，目前当时正早冬稻仔进行准备的阶段。伫苗栗县万里这个示范园区，去年开始试种会当结酒的高粱。农委会苗栗区农改场推广水产专组，而且甲金门酒厂签客作合约，因为落力成本会当减7成，灌溉用水嘛会当减8成。也是推动这个酿酒高粱这种比较旱作的一个作物，那让大家可以说配合着我们的一个大区轮灌的计划上。 一样可以就是维持田间有耕作，因为部分农友其实是不太希望有那个休耕的情况。2021年，台湾捌经过100年的苦旱，气候变迁、落雨情形是愈来愈恶预测。正较耐打、较省水的作物高粱，就加做新的选择。2021年年底，分林就伫高铁沿线的农地推广，强调讲毋免抽地下水就会当种植。苗栗去年嘛开始咧办理，万里镇工会表示。 当地水源是为里溪潭水库来的，考虑大台中的民生，甲科学园区的用水，当地水产每2年都会拄到一届的暂停灌溉，中央推动转种高粱，动机是真好，不过会当提悬转种的补助奖励，对农民的吸引力会更较悬。政府是已经有部分的补贴，但是这个补贴呢，并还是没有办法让农民达到跟水稻一样的收益，所以也建请中央在 评估各地区产量，再来决定补贴的价格啊，让农民会有那个意愿来种植高粱。农改场强调讲，农民会当伫4期的种植内底，其中1期改种高粱等等，每1公顷会当申请转作的奖励金，大票45000。那地点是伫大区轮流灌溉区域，选择头1期改种高粱，每1公顷会当加领3万块省水的奖励金。记者综合报道。 政府推动稳固电动化，不过这电动车所使用电池久来就爱换，而且换起来数量真惊人，要安怎回收处理变作是重要议题。这客运业者也烦恼讲，这电池会爆炸导火，是因为去年就发生电动公车电池家己烧起来，落尾规台车烧了的情形。 老年的车拍走，有汽油汽机车，原来有柴油公货车。为了大省2050净零排放，政府这个推测的稳固电动化，电池老化了后回收是一大议题。去年无路用电池量是792吨，预测到2030年会挖近10000吨。环保署表示，这个电池是公告应该回收的项目，国内的处理量能持续扩大。 我们最近也有业者申请然后那我们预估还有3家业者在扩充量能当中然后那在2025年左右，应该量能可以到达9000吨左右啦。电池回收机制已经建立，互客运业者更加关心的是电池的安全性。去年捌发生淡水客运电动公车电池家己烧起来，烧甲剩骨架，搁波及隔壁车。业者是讲，目前维修也是爱挖靠电池厂商来协助，不过对电池安全性确实会互人提心吊胆。 是提心吊胆，是非常的
惶恐。我们国家推动电动公车，这个美意固然是很好，但是应该要放慢、放稳，求安全。面对政府化工2030年公车全面电动化，启用业者坦白讲，以目前来看，无法度做甲到。一台柴油公车用地20平，电动车爱布设充电条、变电站，需要30平。搁较大量地真歹找，各位电动车地载物嘛是一大负担。另外，以台北市来讲，四大行政区是供电困难区，也烦恼供电会真严。一寡因素拢互业者无法度乐观，呼吁政府加做评估，放慢脚步。记者综合报道。有一首台语歌叫做《中正路》，到底有几条？伫咧台南就38条，叫做中正路的车路，是全台湾上侪中正路的所在。着民间团体发起联署，爱甲中正路改名。也早起台南市长黄伟哲参加228受难遗族的新册发表会时阵，说去互民众呛声，因批评台南市政府改名的动作伤过慢，而且黄伟哲伫咧糟蹋受难者。不过，这要甲中正路改名，可能会影响到门牌、身份证等等的问题，真侪民众是无赞同的。228受难者的后代王克雄15早起新册发表会，台南市长黄伟哲有受到邀请来参加，不过当要讲话时阵，却去用呛讲无资格发言。中正路无意图，伊即马无甲咱尊重，伊糟蹋咱的受难者。市长公开互呛声，两个警察赶紧去阻挡，现场气氛是真解救。黄伟哲虽讲改名的问题，也持续来拍拼。关系到中正路的部分，咱即马已经把这个所在真做他们到1号。台南有全台湾上界侪中正路，拢总有38条。市府去年甲唐德宗纪念公园头前100公尺中正路的路段改名改做唐德宗大道。这条路顶悬的国立台湾文学馆、甲228纪念馆路牌嘛得咧换，不过煞干那是象征性的。从到大规条路要是合作中正路，后民间团体指讲转型正义是画画的尔。促进转型正义法，给讲条例啦，给讲该不义遗址跟威权乡要移除，这是有法的。好，那在台南市可以执行这个法的行政首长叫黄伟哲。民间团体批评市府无够积极，不过改名涉及门牌、甲身份证等等的问题，在地居民其实大部分是无赞成的。它会造成我们很大的困扰，很麻烦啊！而且中正路由来已久啊，那么久的东西为什么要改？改路名的问题，无共立场就无共款的考虑。市府讲已经请民政局协助车路两旁边的住户做申请，也有做住户意愿调查等等的工作。会伫尊重民意的前提之下，全力来协助，希望会当促成改名。记者综合报道。宜兰县政府最近3年的统计，县内计共有60个路口确实发生交通事故。根据分析结果，有请主管机关进行车道的调整，这个漂质漂线改善，也新设一寡庇护岛。不过，却有发生这奥多拜甲车徛伫咧庇护岛的意外。民众行伫斑马线顶悬，直接去予大货车搞死。有人要过人行道的时阵，去予西湾的车辆弄到，致使受伤。台湾的交通乱象，互人行伫个路顶悬都会感觉皮皮喘，致使有人行地角的歹鸣声。宜兰县政府提出改善的步骤。那经过这样子的一个碰撞故图的分析，其实我们可以更了解事故发生的原因。那我们来针对这样的原因进行相关的一个改善的策略。根据县府最近3年的统计，县内60个路口开发生交通事故，致使民众受伤，亲像宜兰市巨城南路，还有中山路2段的路口，2年来都发生20件交通事故，拢总有23个人受伤。这路口经过县府的拍图分析，已经请道路主管机关伫个路口来设置人行的庇护岛、车道调配，还有这个漂质改善。就算讲路口已经有设庇护岛，不过要是部分的这路口发生奥多拜为着要探紧，直接讲徛去人行道顶悬。你突然多一个三角形，怕车旁边没有比较明显的标注的话，车辆跟机车可能还是会撞过来。主要会有一些机车骑士他还不习惯说已经截角的庇护的功用已经出来了，依照以前的习惯。转弯，然后碰到我们庇护空间。公所干来会当伫个新设置的庇护岛来甲设置警示灯，还佫有三角路笋，避免讲这个汽机车徛起哩。若讲汽机车驶上人行道上悬，会当甲罚600至1800块的罚金。台湾要去除人行地角的歹鸣声，要是民众爱来配合。记者综合报道。
开12亿起的新竹棒球场，进前伫土坯内底挖出电线等等物件。新竹市政府今仔日搁再成立体检小组，找土木专家，也搁建筑师等等，先甲棒球场种土坯，看这土骹有啥物款的物件。新竹市政府成立新竹棒球场体检小组，成员有大学土木系教授、建筑师、专家等等，针对棒球场土坯的问题，目前初步决定未全面公开，会用另外一款方式，用政谈的方式来了解土骹有啥物物件。要透过这样全面式的一个体检，然后我们才可以知道我们现在的缺失规模到底还有多大。来取得这些粒径级配，其实就很清楚了。下面到底埋了什么东西，它有没有照当初的设计规范在设计？新竹棒球场的争议对去年底甲合约选举时阵到打，已经一段时间。民进党新竹市议员认为，新竹市长高虹安有点出152项缺失，目前有9成已经改善完成，要求市府应该赶紧让棒球场重新启用。9成以上的项目都已经改善完成，只剩最后4项，但是高虹安却从来不对外去提起这样实际的状况，并不是一次发现152项，它其实是陆续到现在为止统计出来的一个数字啊。那相对的，当然是有一些部分已经陆续的去改善完毕。那但是问题是我们现在陆续的还有在发现有一些缺失在进来。外界关心新竹棒球场到底当时才当启用办比赛，新竹市政府强调是要进行比赛。上重要的条件是球员在车拍球是安全的，接下来就看政坛的结果。所以棒球场当时会当启用，目前无时间表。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顶个月在东莞有民众骑奥多摆经过，这人道有刺膏，说护膏落，搁去互这膏啊落尾民众去报案，警察甲这主人移送法办。不过台东地方法院认为，主人无要求这只膏去甲人吓惊，而且膏也是古锥，应该袂去惊到人，所以裁定主人免罚。庄凯人饲牙真普遍，看到生份的人挖紧牙嘛，亲像大部分的动物共款发出叫声。经过外口的人，捌有人叫牙的喙吐着，煞着青惊。暗过牙敢会加人咧？台东一间专业的饲牙场是讲，牙其实真无胆，不过威胁到伊共款嘛，亲像大部分的动物共款保护家己。说攻击性也没有，就是刚好一冲出来这样。它其实它很胆小，如果说你没有去攻击，还是说你没有就是威胁到它，它可能就是不会了。顶个月伫台东卑南乡有一个民众骑机车经过饲牙人因兜，煞叫牙甲土，煞着青惊，所以报警处理。警方依照社会特殊维护法，赶人也是建在动物惊人，会甲饲主送办。不过台东地方法院认为，饲主并无赶人，也是建在牙去攻击人，而且牙看到戆呆，袂惊到人，无构成违法要件，所以裁定饲主免罚。但是他认为本案的这个动物是鹅。那而这个动物呢，本身形象上面并不会吓到这个经过的人。台东地方法院定定是讲，虽然饲主免受社会特殊维护法罚3天以下的拘留，也是代表12000块以下的处罚。不过，伊的牙造成别人受伤，也是财产损失，被害人也是会当提出另外的刑事，也是民事求偿。记者综合报道。国体大棒球队投手沙祖成自细汉伫咧社团也有社区拍球，一直进入到中华技术高中棒球队，才开始有训练。美国职业棒球奥克兰运动家认为伊前途无量，今日就正式下面签约噶。小学5年至高中3年，拢伫爸爸成立的泰萨运动家社区棒球队拍球。沙祖成正式加盟奥克兰运动家，特别穿真球衫，再个换衫。伊坦白讲，这是较早毋捌想过的美梦。当初真的没有想太多，是去玩我喜欢的棒球，然后一步一步得到成就感，然后自己现在回头看，的确很不容易，但是我蛮清楚知道。这只是一张梦想的门票而已，然后后面的训练
跟目标，我会继续努力下去。这样。虽然进入中华艺术高中才接受正式的训练，不过沙主任毕业的时阵，球速增加到24公里，而且身高109公分，得到国内职业球团甲国外球队的注意。去年进入国体大了后，有4、5支球队报价，今日以37.5万美金的签约金，各加5万美金奖学金加盟运动家。运动家对亚太区球探部部长阿登希斯勒，伊讲签约的关键就是看伊还佫会进步。我们相信他的天花板很高，还没有达到他的局。我也跟大家讲，这个高兴只能是一时的，明天开始就要面对现实，要朝着新目标，从头慢慢一阶一阶、一步一步的往前走。沙爸爸讲，上起先干那要互2个后生有一个健康兴趣，行去户外，无想到会有这天。不过，望家己后生，唔那干那伫棒球进步，更较爱拍开眼界。沙主任是讲，会定性训练对球队的安排，会当行偌远就行偌远。伊也鼓励介同款的棒球新人，只要介意棒球持续练习，就应该勇敢追求美梦。记者综合报道。都市化造成生态环境的破坏，芳瑞的生态地也受到威胁。哥斯达黎加就一座城市，在这个公园内面起芳的旅馆，和毒气的芳有所在通好大，因会当帮助附近的植物人花，达到城市的生态平衡。这间蜜芳旅馆伫咧哥斯达黎加西北部的圣拉蒙中央公园内面，结构体中是一块一块中冷空的茶甲竹啊，提供独孤芳加无刺蜜芳有所在通大。Digamos, en Costa Rica hay entre 600 y 700 especies de abejas y algo como 80-90% de estas son solitarias, que quiere decir cada hembra hace su propio nido, no vive en colonias. 全世界有90%的芳是家己一只生活的独孤芳，因伫咧采花蜜的时阵，身体会去吸着花心，帮助食物授粉，对自然生态甲农作物有正大的帮助。也若这种芳一般拢是会找长期的树啊，或者是打起的树枝来大。不过，即马即款资源是愈来愈歹找。联合国讲，亲像蜜芳甲蝴蝶即款会当帮助食物授粉的物种，有绝种的危险。科学家想到解决的方法，就是采蜜芳旅馆。Si no hay polinización, no hay alimentación. Entonces los niños sobre todo deben fortalecer eso y apoyar siempre para que haya cada vez más polinización y menos abejas muertas por insecticidas y cosas. 伫咧大城市内面，采正侪蜜芳旅馆，维持都市内面的生态平衡。公司新闻牛燕编辑。现在天气时好也是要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基隆到新竹对10度到18度，苗栗到云林对9度到22度，嘉义到屏东对10度到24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0度到21度。平湖金门马祖对7度到18度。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